知否世事常變，變壞原為了錢，仆街仔沒分寸，不可最後見一面，狠心罵你永康，背後來浪拳，翻天覆地家變，怎可瞑目往生冤？倫理亦是人權，孝道願能全，一家應該疏低啲，肥媽給規勸，給家丁送暖，當我心酸家醜痛晒天，靈柩歸面前，家嫂送飯，瞻仰亦有權。男命莫作黃泉，破地獄流連，雙方公開指責對罵戰，唇槍加把舌劍，真的丟晒臉。YouTube 鋪天家醜竟上演，亡母在黃泉，不忍看見這血脈勾連，人性或當然，不堪再見這故事快完。歡迎大家嚟到苗疆愛填詞，請俾個 like， 留個言 ，share 我嘅片，同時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由於 YouTube 對二次創作嘅規限，我呢個 channel 舊曲新詞創作嘅模式要生存其實好困難，換句話講係唔能夠透過廣告獲取任何嘅利潤，而 Superfans 亦都被停止使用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用 PayMe 或者支付寶掃一掃 QR code， 亦都可以經銀行過數。我嘅動力有賴你哋嘅支持。